知道吗？加盟也有分好几个加盟方式。第一种啊，它品牌加盟，提供品牌的使用权，属于品牌知名度相当高的加盟总部。加盟主呢，他不用担心他还要重新去建立他的客群、广告文宣啊，自然而然他就会有客人业绩，是一种事倍功半的加盟方式。第二个呢，产品的加盟，提供原物料、产品的制作方式，授权使用，因为它只有产品，加盟金就会比较少，就相对考验的加盟主，他在市场上运营以及他营销能力比较适合做过生意的老板。第三个，它技术加盟适合有专业技术的行业，独有的技术系统化变成教学流程，像是美业靠技术来提供盈利，加盟费也会随着品牌技术等级做决定。全世界第一碗雪花冰是祥美食品集团发明的，我们有55年的实务经验，产品研发技术是市场上最有优势的。集团的新品牌冰果泵简化了我们冰品甜品的制作流程，不用找备料，省略了时间，轻松的开店做生意，不用再自己单打独斗咯。冰果泵可以陪在你的身边，欢迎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在底下留言或私讯我哦。我是梦梦，欢迎加入冰果泵。